和我老公吃个牛肉面，他吃的炸酱面，然后中间是凉面。又来吃牛肉面了，还是2次。凉面，不是，直接给大家看一下我的照片。它有主啊，这个真的是小事，这个是溜的。那真炸酱面有点高，那就叫如果不想说啊，这就是大肉。不是，我们咱们是个内部的，我是这个医疗本理。这大酱牛肉的凉面。这是在做这个。